今天准备渡船过去了。已经顺利到达对岸。我今天准备钓这个鱼道，因为这个地方是鱼的东西必经之路，但是不知道会是什么样的一个鱼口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月生活，今天又跑过来了。这次我把钓位换到了对面，想试试对面的这个钓位。这边的话水相对比较浅，大概3.5米左右的样子，刚才已经到底，水底相对也比较平坦。看看今天的运气怎么样，大鱼始终是可遇不可求。这次主线我用的还是3.5，直线2.0，钩的话用的是10号的一豆，钓饵嫩玉米，另外再加3瓶饵料。朋友建议我使用大颗粒的蚕豆，但是昨天我到市场上找了一圈，也问了一圈人，这边没有蚕豆卖，只能等以后找机会看能不能找到蚕豆。中，不错，1斤半左右的一尾草鱼。中，现在我调的比较双钩长，你的结果，我靠，这个还可以，1斤半左右。这鱼不大，就一股劲儿，这一股劲儿一过就好了。1斤半左右，中。今天中的都是1斤半到2斤左右的。我操，这个劲很大，松一下，先松一下，不要太急了。松一松，松一松，不要太急了。但是不能让你跑到窝里去了。今天比较好，窝里没有小杂鱼，所以现在我一直用的是钓饵来钓。这个很大，2斤左右。松一点 ，OK， 2斤左右这个。哎呦，还真跑！哎呦，OK。看一下，2斤左右，中，
小丑，哎。这一尾估计只有2两，赶紧放，不然的话一会儿就嗝屁了。之前钓的那一个钓位才是真正的鱼道，不远处有一道坎儿，那个地方的水是最深的，大概有5到6米深的样子。这边的话水就比较浅，3米到4米左右，水浅不惧鱼，我感觉。重，翘嘴，一尾小翘嘴。很漂亮。现在收竿回去。今天7个小时钓的有点小别扭，在对岸钓水比较浅，鱼口时有时没有，非常别扭。下次还是在对面钓，对面那个地方我觉得应该是最深的，水深可以留住鱼，浅水留不住鱼。行，本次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更多精彩请关注夜生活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帮忙点赞转发，非常感谢。咱们下次再见。最后我们看一下今天的渔获吧，看一下今天7个小时的渔获吧，大概6、7斤左右的样子吧。不过今天钓了一尾大鲮鱼，挺不错的，看一下，这尾鲮鱼很漂亮。大概1斤半左右，这尾鲮鱼很不错，非常漂亮。我靠，今天钓的2尾都是大鲮鱼了，这都不是草鱼了。小屋是他们管理员的，这边每个水库好像都配有一个管理员。好，已经到达目的地，本次视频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